我是艾诚。过去的八年里，我追问过1323位创新者和投资人，被称为最爱问的姑娘。带着好奇心，我拜访全副武装的顶级大咖，也面对手无寸铁的创业青年。我知道，比起发问，难的是找到真的答案；比起找到答案，更难的是寻觅答案背后的意义。爱问，天生好奇。作为大众出版领域最受关注、最被期待的明星企业成功上市，对中信出版公司而言，无疑是一次里程碑式的跨越，但质疑也随之而来。产业增速放缓，未来迷雾重重，继续坚守在出版业务的中信出版社能否真正让投资人买单呢？作为一家这个顶级的龙头出版社，您在做着很多商业模式的探索，所以我很好奇，钱是从哪挣啊？你计划更多的钱又从哪来？我觉得所有的商业模式都是为了传递这个信息来把它说清楚而已。因为我们做这么多年财经书，我完全知道这个市场怎么回事。我指的管理的内容市场怎么回事。也就是说，一个商学院它可以造一个概念，他的毕业生可以在企业中去实践，咨询公司可以把它变成产品，然后出版社可以把它变成书，不断的宣传，然后媒体就形成一种新的啊，比如说叫趋势，然后整个这个市场，我们说的叫管理市场，就是这么来的。然后这个过程它需要什么？需要 model 模式。那回过头说，你企业还是要盈利吗？还是要发展吗？其实我们说到底做的就是说，是卖的是内容，这也不用质疑。你卖的书也是，力图加上一点服务，力图改变一点人，让这人产生一点信任。那么这个信任的过程中，也许带来其他的价值。如果说模式，可能就这么一东西。一个卖内容的，怎么卖？通过创意去卖，然后通过创意能够延展到一点点服务，然后建立一种信任之后，也许能有更大的价值带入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大家都已经把传统出版社贴上了一个夕阳行业的标签，伴随着纸媒的这个示弱，大家都在探索新的赚钱的门道。我看到有几种啊，我也总结了一些，还有其他的出版民营的出版社也在陆续的上市。那从他们披露的信息呢，主要是有两个方面来赚钱。一种呢说，我不仅出书，我把它当成一个 IP， 我还开发游戏、开发电影，这是一种赚钱的。第二种赚钱的方法呢，是像培训。线上的、实体的、教辅类，就用培训的方向去发展。那中信出版社在您的带领下，我觉得可能都不会是那个方式。我是这么看哈，就整个市场，我觉得它可能需要一个突破。这个突破呢是这样，比如说中国的某个社交平台，它的写作者，比如说像微博这样的，哪怕写就简单写字的人，250万人以上，如果能称之为写作者的几十万人。这些人跟出版是没关系的。过去我们把出版当作一个非常隆重神圣的一套体系，因为作者可能就那几万人，大量的可能还都是兼职的，比如他是教授，他是研究员，他愿意写本书，而不是说他是作者。但真正的作者这个东西远远没有被激发。其实 writer 这个是可以做一个职业的，中国是没有，中国都是兼职，真正靠这个出书养活自己的人不多。您曾经说啊，在2020年会是出版业的一个拐点。您预判的未来是什么？我觉得拐点就是大家想象的应该是像一个曲线，它要有个折线哈。大家可以用那个角度来看着拐点。但我觉得还是如果用时髦的维度说呢，它可能有另外一个切线，高高的立起。所以我觉得出版业会在非常传统的这个行业里边，会把它的价值通过也许是技术，也许是市场的带来的客户的力量，在那个方向有一个释放，这个释放呢，可能超出我们今天讨论的想象了。我觉得这个是对我们传统出版一个最大的挑战。传统出版的价值链完全是服务于作者，不是服务于读者。如果从问题导向，从需求导向重新组合内容，用出版的逻辑和价值重新组合内容，我认为是战无不胜的。就它
给体验和对内容的把握，这个平衡找得非常棒。我们力图往那个方向去。所以您到底对更对产品负责，还是更对营收赚钱负责？我觉得我们要对这个企业价值负责。就时髦的话，就是说它短期要盈利，长期要增长，最主要是要基业长青。而基业长青是活在市场人的心目中，不是活在你的报表里面。我觉得站在商业角度看，书店绝对不是个挣钱的，叫直接挣钱的一个好营生。但是我们讲，我们城市不能没有书店，就跟我们说，对下一代，比如我们的小孩，这个年轻的一代小孩成长的时候，说他都没见过书店，我想这是不可以的。还一个，其实这是对纸书的判断，如果纸书一直存在，怎么可能没有书店？您认为自己是一个成功的商人吗？不是。你是一个霸道总裁吗？是。你是一个危机感很强的人？是。你靠什么保持较高的工作效率？激情。中信出版社目前最大的对手是谁？没有，对不起，真的这么说没有。未来你最看好的商业领域是什么？我觉得所有跟人的体验相关的，我认为都有意思。您觉得作为一个成功的创业者，最重要的素质是什么？必须要有理想，然后必须要坚持，必须要学会对那些最不重要的时间，但你每天要面对的，有一个好的心态，就大量的时间其实都没有意义。最关键的那些点一定要做好做到。您性格里面最大的特点是什么？追求完美。追求完美。说的好听点的话叫追求完美，说难听一点叫刻薄，说中性一点的叫偏执，差不多是这样的性格。请问完美主义者，咱们现在中信出版社打100分制的话有几分？我觉得80到85分吧。Thank you.